没事。目前台中山区的3月部落对外失联，已知死亡5人，失踪15人。我现在有一张够强的照片啊，要上头版。某些新闻记者刚刚发现出来了！你们真的带我出来，谢谢。我们会全力支援中部灾区，重启北湾银行的事故案。不需要借由这次赈灾的名义来重启北湾银行的事故案吧？我们有拍到倒塌大楼的钢筋数根本不符合规定，为什么这样的事情要一再一再的发生？我们到底在干什么？好的，董事长，我再跟您说，啊，保持联络。市长，北湾银行董事长罗文明打这通电话来，是想跟您见面，看有没有转圜的机会，而且他态度已经放软，愿意加入。这种人被关在动物园里面太久了，早就失去丛林谋生的能力，不用理会他。这一次的大地震是自然现象，是老天爷想让北湾银行事故案重见天日。总编，请。市长好，邵总编你好，来坐，请坐。稍微坐啊，别站了啊，来。不晓得市长您有没有看到早上我们《今日报》的头条？北湾银行正式归还给市民，官股不过半，全民都可以做头家。今日报一直都是速度奇快的快速部队，太适合打仗。感谢市长栽培，有机会啊，让我跟赵维兄多多学习。总编，你是在开玩笑吧？哎，最适合在市长旁边的，我看应该就是您吧。啊，市长，我看我到《今日报》去打工。市长，市府的事就是《今日报》的事。哎，豪哥，好久不见哎！哎呀，我们忘记叫你的便当，不知道你会来啊？你们吃。他才不会吃便当嘞！现在在写卓越新闻，吃的东西怎么跟我们一样啊？他怎么那么久没来？没赢啊！我也，王姐。哎，这阿高，恁报社迄个高明选怎？甲北湾银行完全带下同样，咬蔡崇生紧咬不放，让蔡崇生重整北湾银行做事故，安尼做啥唔对？对啊，我也想问你啊，你们那个高明是想要替议长修理蔡崇生哦？不然怎么这样？没有啦，那高明的个性就是比较看不惯嘛。他现在蔡崇生利用地震帮助灾民当借口，要重启整个事故案，你们都不觉得很恶心哦？政治本来就是安尼啊，你火线心汤戆戆，做人来拍枪呢？不是啊，你们讲那个事故案那么复杂，会有人看？你们最近不是在写那个地震无良建商的事吗？那不错啊，很重要蛮多人看的。对啊，我有时候也在想，我住的地方会有问题。
可以了。安怎？要开车啊？来啊，互你机会配回去啦。哎呦，来哦！啊，你若搁输无借口啊？来哦！来，他就吃饱来哦。黄太太，嘿，陆小姐，不好意思，我还来打扰你。我知道你还要赶着回家照顾小孩，那因为我们这一期要做一个关于反抗的专题报道，所以想要以你在警局举牌抗议的自身经验谈起。之后可能还会有1、2次的访问，所以还请你多担待。没有关系，你们就问吧。只是我等一下赶着去接小孩，我没有办法坐太久。好，黄太太上班，然后还要抽出时间去警局抗议，真的是很辛苦哦。没有办法呀，这个是我们小市民最后能走的最后一条路了。不过还好啦，我小孩他们都还蛮体谅我的，都已经长大了，可以照顾自己。你们最近火线新闻的报道，我觉得写的都还不错，像是那个北湾银行的事故案，还有无良奸商的报道，真的都对我们帮助很大。真的吗？我回去会跟明姐讲的，她一定会很欣慰。谢副总，不会啦，怎么这么说？谢副总，大家都交涉了那么久了，对不对？应该的，应该的，大家互相帮忙。我妹，哦，高小姐你好，旺盛集团吕宗德，谢谢。我叫高明，这是我的名片。高大记者啊。哦，怎么了？我们认识？哦，没有，我以前常看你的报道。坐，看要喝点什么，我来点。不用了，我自己点就好了。那喝点水。高小姐，谢谢。说吧，你们怎么选上我们家的房子啊？我想详细的细节，你哥应该跟你说过，我就不浪费时间了。我们公司很看好你们老家的区域发展，打算好好的开发，所以愿意比市价高出一个非常特别的价格，来表现我们的诚意。希望你们可以同意我们这笔交易。是啊，非常谢谢你们顾虑这么周全，但是你们说的那些，我们一点都不在乎。不知道高小姐在乎的是什么，现在可以提出来，我们好好讨论讨论。你就再多听听看人家怎么说嘛。副总很有诚意啊。吕副总，我想这件事情啊，我们还是需要跟家里面的人讨论一下。对，当然的，这么重要的事情，当然是应该好好的讨论讨论。那你们慢慢聊，我还有事，我就先告辞了。谢谢副总。谢谢。高贤，谢谢你啊。没，谢谢，那就照我们之前讲那样子。没问题啊，谢谢，帮忙。高小姐，期待您的大作。谢谢。拜拜。慢走好，慢走。我告诉你，怎样我都不会答应。你真的很夸张哎，真的。妈不是有说过这个房子不论如何都不能卖吗？对，踢给楚嘛。为了这个，你就要像狗一样的卖命工作，我就要飞去越南当台劳。兄妹俩跟个傻子一样，努力还爸留下来债。我们可是有价值上亿的房产，好不好？哪来的亿呀？人家说什么就信什么，价钱根本就是乱喊的嘛，傻啦你！科长，他来了。科长，高记者，嘿，这位是我同事，这些资料是他承办的，交给你了，不要说是我给的。好，我知道。我实在是看不下去了，你也知道，我们公务员
绑手绑脚的，能做的有限，就拜托你了。你放心，我会尽力的。记得一定要查这个人，鸿盛营造的实际负责人廖大为。廖大为。 你一直这么执着，我会很担心，你知道吗？你知不知道那些建商为了赚钱可恶至极？我去！而且你知道吗？那些倒塌的大楼里面住的都是一些在市区买不起房子的年轻人。你想那么多干嘛？那些有权有势人都是这样在玩的啊！所以啊，我拜托你千万不要变成那样的人，好吗？我已经在调查了。 而且我已经查过了，那些建商都台北下去的。所以你在分案调查了？大记者，你在套我话吗？看不出来吗？哦，不讲是不是？给你收。吃饭了，底下有菜。哎，你没规矩。哎呦，那没有肉吃不下，怎么那么熟了？是这样。哎，没去啊？没去。干嘛？什么好消息？帮我跟他讲一下。又讲什么？讲什么？讲什么？就房子的事啦，跟他讲一下。你不要理他。我不是跟你讲过了，我不管。管什么啊？他说要管妈有没有吃饭了。啊？没有啦，高明他都不管我啦。妈，你最好管好你儿子啊。哎，你是哥哥，你要管管妹妹嘛。哎，你们两个，哎，真是。妈，跟你来讲顿啊。哦好，你先吃。会哦。可恶！我知道了，你都放好。谢谢老婆。喂，明姐，我查到那个倒塌大楼的建商廖大为，现在人还在台湾哦。哦？他后来改名字。你说什么？他后来改名字。改名字？改什么名字啊？他现在叫廖胜利。旺盛集团的廖胜利。没错。他1989年跟美国人结婚，移民到美国去。他那个时候叫 Thomas 廖。Thomas 廖。他在美国居住10年，才回到台湾。几年前又恢复国籍，现在叫廖胜利。不错，子文，你居然想得到，我都还没想到。你还想得到去查有没有改名字？是谁提供给你的啊？明姐。记者守则第1条，不能泄露消息来源，这是你教我的哦。很好，做得非常好，继续加油。我帮你申请独家奖金，好吗？好，谢谢明姐。喂，高伟，那个我们家要卖掉的房子，旺盛集团出多少钱？最近火线新闻有报道，当年的鸿盛营造黑心建商案，其实所有的建设公司都被起诉了，就唯独只有廖大伟他们这家公司上面还特别注明要另行侦办，却没有后续发展。我觉得应该是遗漏了。我建议现在应该要分案，重启调查。了解。不过德威啊，不要冲过头。
要记得检查一体都是一家人，了解吗？了解。好，散会。各位啊，看起来我们跟媒体的关系是越来越好喽。学长，有必要这样说话吗？开个玩笑嘛，干嘛那么认真？喂，吕副总吗？哎，你好，我是高明，你还记得吗？高记者你好。你好，是这样的，我想跟你确认一件事情，你跟廖胜利 ，Thomas 廖，是在美国时候认识的吗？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没关系，你不知道我在说什么，那样子好了，我再问你一个问题，你们当初想要买我们家老家，是廖胜利指使的吗？靠记者，你想太多了吧？你们记者真的是很会编故事哎。那关于地震倒塌大楼宏盛营造，也就是你们公司的前身，这次造成这么多人伤亡，你们有什么看法？很抱歉，我很忙，没有时间接受采访。副总。欢迎各位媒体记者朋友们，欢迎。北湾银行的事故案可以说是一波三折，中间遇到很多有心人士的故意阻挠，但是我们市政的推动脚步不能停下来，更不能因为旧势力的反扑就不改革。所以经过我们严格的公告、高标准的审核程序，我在这里很骄傲地向大家宣布，北湾银行确定由国内数一数二的优秀企业旺盛集团负责营运。当然，在这里我也要感谢市府的团队，大家辛苦了，你们很棒。谢谢。市长，旺盛集团总裁廖胜利，谢谢大家。在30年前，因为经营工程公司偷工减料，遭检方调查当中，在这么敏感的时刻，市府居然决定由他们接手北湾银行，会不会太轻率了？再说，旺盛集团也没有经营银行的经验啊，是不是？市长，可不可以说明一下？市长，市长能不能再多说一点？市长，谢谢，不好意思啊，谢谢大家回答，谢谢，不好意思啊，谢谢各位，谢谢各位，听我说，今天市长没有安排提问的行程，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呢，我待会会回来为各位一一解答，请先回座。好，谢谢，不好意思啊，辛苦了，小心啊。市长，一个高明你都搞不定。抱歉，是我没有处理好。一个人的努力是加法，一个团队的努力是乘法。就算他不能帮我们加分，但至少不要让他变成我们的除法。我明白。董事长早，您的早餐帮您准备好了。董事长，请慢用。好，这样就可以了哦。啊，等一下去批假领药就可以了。好，谢谢，好，谢谢，慢走哈，拜拜。好，谢谢。那你有事就先去忙了，没关系啦。不会啦，你坐着，我看一下。高妹，哎，阿丽来。妈，你写这什么意思啊？这是我的工作。你真的很卑鄙，表面上答应卖房子，结果私底下扯后腿。给我住！哎，好了，先这样了。什么代志？没事。
来啊，讲嘛，讲啊，我等你讲啊。你给我听好哦，我是记者，根据事实报道真相、撰写新闻是我的职责。你不要拿那一套什么新闻道德来诓我。你骗我不知道你们新闻记者是什么样子啊？记者是什么样子啊？什么样子？你说嘛。那个旺盛没事会多拿出个3000万给你，我们家根本没有那个行情，好吗？不要假装你不知道哦。对，我就知道啊。那我问你，你干记者这么久，什么时候说有用？就现在嘛！你不要这么自私好不好？你就帮我一次行不行啊？是我求你了嘛！够了吧，你们两个！丢脸呢！妈，妈，妈，高敏啊，说说看，这各大报纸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啊？为什么要我比报？我又不是菜鸟。那你看到了吗？广告，广告，广告！旺盛集团在各大媒体重要的时段、重要的版面都下了广告，这是我们没有。那你知道这代表什么吗？代表他们公报私仇啊！代表你他妈的不要再给我搞东搞西的，硬是要跟我们的衣食父母作对。如果你是想要这样做的话，那要讨好他们还不容易。高明啊，所以你都知道啊，那有什么好争的？这个时代啊，要经营媒体不容易啊。你再这样跟他们斗下去，我们吃土啊！毛哥，我以为你是支持我的。有些事是要看情势的嘛。这个广告可以让你煮半年呢。我们公司做事比较谨慎嘛，想先厘清所有权人是不是有什么问题。哦，我们家的所有权人很单纯，就我妈了。赖秋香。啊，对。那跟家人谈过了吧？你妹看起来意见蛮多的。副总，我妹个性就这样啊，她当记者嘛，工作摆第一，然后写新闻就六亲不认。有时候我也受不了她。啊，对了，记者都这样啊，真的很难做朋友哎。不过你放心啦，我会尽量跟公司争取啊，让这笔交易继续下去。毕竟我们都谈那么久，对不对？谢谢，谢谢，那就万事拜托。只是当初啊，我们老板想跟高记者做个朋友，所以给一个很特别的价格。现在恐怕多少有点变数哦。董事长，查出来了。副总，这是汪检做未婚妻以前发生的事，我们查过了，很明确。你们还年轻，现在世界要靠你们了。要写，要写。长官好，德威，都退休了还长官。长官，我先放个东西。好。学长今天特地回来看你的，德威。哎，德威啊。是。方便借一步说话吧？可以啊。有事找你。好。我们再聊。需要慢走。德威啊，
听说你未婚妻最近很积极的调查旺盛集团廖胜利的案子。是啊，这是他工作嘛。这长官有什么问题吗？就说不要叫我长官。哦，这样。也没什么了。是这样子的，他们要我转告你，他们对你未婚妻之前涉及一些案子也很有兴趣哦。什么案件啊？资料在别人手上，他们是想跟你聊一聊了。如果你有时间，我可以安排。这样，这样好吗？有什么关系啊？多认识一下，对你跟你的未婚妻都不是什么坏事。你想想看，打电话给我。妈，妈，哎，怎么是你啊？妈出去了。那你找我来干嘛？就房子的事嘛，想再跟你商量一下。到底要讲几次啊？我都说我没意见，你烦不烦啊？不是啦，哎呦，你先坐下，你那么急干嘛？你坐下听我讲啦。我真的拜托你了，我就欠这2000万，好不好？那卖房子剩下的钱，我跟你保证，我都不会拿，我都会留给妈妈。那房子你也知道，你不开口的话，老妈根本不会答应卖，好不好？好啊。那你不帮我的话，我就只有去找地下钱庄借钱了。这是我最后一条路，求你了啦，好不好？高明，我真的求你，我真的想不到任何方法，我就拜托啦。你想看我死哦？我求你嘛！你真的哦，你好，我会跟妈讲说我没有意见，行不行，少爷啊？可以吗？不过我也有个条件。不准把房子卖给旺盛，听到了没？好啊。走开啦！谢谢啊，谢谢啊，谢谢啊。林文丽，你怎么跑来这里呀？就你上次留给我那个地址啊。我怎么知道会是这种地方？我就住这里啊。真的还假的啊？走走走，我请客，我们边吃边聊。哎，我想看一下你的房间。看什么啊？就旅馆啊。哎呦，我就想看一下你的窝嘛。很臭啦。我知道啊，臭男生，就不要这么小气嘛。能量水的事情为什么不继续查？因为喝这个水出问题的个案越来越多，而且很多老人的退休跟保险金都拿去买这个水，这根本就是诈骗集团啊！最近台北的新闻比较多，所以我们乡下就不重要，怎么可以连自己的故乡都不管呢？不是嘛？你就是这样啊，3分钟热度。我哪有？哪没有？你为什么大学毕业之后不跟我联络？
你个性就这样啊。能量水的案子是我忘了，对不起，我会处理。现在大家都说，小时候不读书，长大当记者。我们记者现在就像过街老鼠一样，人人喊打。但那些需要帮助的人，因为我的报道得到帮助；那些你看不见的肮脏事，因为我的报道被揭发；那些指着记者鼻子骂的大人物，他们私底下那些狗屁倒灶的事情被看到。世界不会被蒙蔽，这就是我的信念。我们这个职业的尊严，不是你们乡民给的。我们已经到云林了，等一下又开始分头进行。是，明姐，没问题，你不要担心啊。好 ，OK， 来。走吧，先送你去搭车。采访完我们再联络。好。阿伯，借问一下哦，你敢是陈松仁先生？对啊。你哪知影我？你啥人啦？歹势啦，我是火线新闻的记者。记者？嘿，听讲你太太过身进前有伫咧啉能量水。记者，恁要甲采访？系啊。妈呀！恁咧记者吼，黑白写，我每样代志嘛共写出来，骗一寡社会。阿伯，拜托啦！我头家真歹呢，我若是无问到，我转去会互人洗头路的。拜托啦，阿伯，好啦。阿伯，拜托啦，好啦。但就我目前所知啊，这个能量水的受害者目前已经到第6个。这件事如果再不继续处理的话，接下来还有多少受害者？但是我很纳闷，你们县政府为什么刻意不公布这些资料？这个你要问他哦。应该是怕事情扩大，造成恐慌吧。了，所以医生讲还搁做化疗，哎呀，化疗无艰苦咧。这边卖猪肉样啊，讲足侪人讲食能量水，讲袂歹。哦，迄真贵呢。我逐日买是收转来，阮太来食。结果食到3个月，阮太来嘛是往生去。所以就无效啊！遮侪人出遮尔侪代志，你阁相信，阁继续买？不过你唔知影，阮咧庄脚老人吼，较孤单。囡仔吼，拢出外去拓展。卖水的少年啊，真乖哦。过来陪阮开讲。我昨日吼，阮厝的水电也歹吼，永远要甲斗修理哦，足骨力咧。我有时阵用车载阮去游览，去买物件呢。阮大家就咧想讲，小人在咧卖水啊，阮甲买一包水来食，或者少年去趁一寡所费啊。你们是讲真贵？阿伯，你安尼是互人骗呢？
听说阿雄他姑姑现在在县政府上班啊。嗯，他从记者退下之后，就去公关室当专员啦。你知道那个林专员吗？哦，那个林秀芝吗？嗯，老记者嘛。你问这干嘛？这种记者退下也可以占缺。你是不是还在想那件事情？都过了那么久了，不要那么天蝎好不好？哎，老板，明天活动麻烦你了。好，数量确定我再跟你说。好，拜拜。林专员，林专员，不好意思啊，打扰，我是那个火线新闻的记者。是。你好。哦。台北来的。哎，你好，你好，我是林秀芝。哎，专员你好，是这样的啊，有些事情啊，想要请教专员。好，你说。关于这件事情啊，不知道这个县政府他们的态度是怎么样？能量水啊。这个小新闻，还劳动你这个台北的大记者下来。现在死多少人啊？这么多人退休金、养老金都被骗光，你还跟我讲是小新闻？这个陈情书，1年多前写到现在，写给县政府，到现在都还没有处理。这个其实我们卫生局跟社会局都有在关注了解。你其实之前有很多的新闻稿。我回头联络一下新闻联络人，把新闻稿寄给你，好吗？林专员，一点都没有变啊！这么多年来始终如一。20多年前，一个警察尽忠职守，不畏压力抓偷渡客，结果呢，被整，背黑锅。那时候要你这个大记者出来报道，你不报。现在这个能量水出了这么多条人命，你还在那边跟我打官腔？侯方平，你是侯木村的儿子？怎么样？靠着奉承巴结压新闻，现在当官啦，过得很爽啊！我当时不是不报，是不能报。你这好好记者无爱做，走去吃，当然你什么新闻人袂当写。这什么口气呀！我在做记者的时候，你还在念书呢。我当初如果写这个新闻，不要说我有事，你爸绝对不是去职这么简单就可以脱身的。我在保护我自己，我也在保护你爸。你现在也是记者啦，这道理还要我教你吗？有的时候真相是会杀人的。你这么有种，你告诉我。你拿过命去换过一条新闻吗？你就搞哦，这里可以写，随便你写，写哪？即马是安怎？佮四界咧采访遐老伙啊！你即马是准办的是无？无啦，知个，迄个报社的专题嘛。我食人的头路哦，人叫我采访，我都爱去啊。哪会知影讲会采访到阿几落件都和你的能量水有关系？啊，遮尔拄好的代志，我哪会知影啦？迄是你中南部吼，生理做哪想好？莫甲我计较哦。无啦，知个，我来。出来了！冲啊！
再讲，我大概找你啊，我都有录音。我不是啊，我知影我得甲你采访，管你要安怎，在你啦。真好嘛，我哪会惊死嘛？我就甲你讲过啊，恁老爸家己一个人咧安养伊，迄若无人顾是真可怜啊。加甲顾几年啊啦，开话咧。 董事长好。是啊。哎，各位啊，等很久了吧？还好。来，我介绍一下。不要，我廖胜利。先吃饭。好。台湾啊，最需要你们这种热心公益的青年才俊才有希望。检察长一直称赞你。应该的，应该的。个人好。王建柱，来，我敬你，我敬你。哦。我是我们公司里面最不会喝酒的。王姐，听说你快结婚了？是啊，刚订完婚。 他未婚妻啊，可厉害着呢，是有名的记者。哦，那个性应该很呛，不好服侍吧？还好了。来，我敬你，我敬你。哎，来，哎，谢谢。王姐，谈到这个婚姻啊，我倒是有一个小小的经验，可以跟你交流一下。 下车啊！哎，我嚣张不是啊！给我下车！走车！我乱写是不是？躲车！给我下车，给我停车！躲车！下车啊！停车！ 开什么玩笑啊！楼下，下来呀！嚣张是不是？下来呀！嚣张嘛哈！烂记者！楼下，下来呀！楼下，下来呀！来啊！ 下来啊！下来玩玩啊！嚣张嘛哈！烂记者！哎，给啊！给啊！ 您的电话将转接到。
王姐，你在当记者的未婚妻，在那行那么久了，过程当中总是会犯错，尤其是钱的事情，摆在桌上的钱大家都想要，我看你未婚妻也犯同样的错喽。这则即时新闻是不是真的？报社花了这么多的资源在你们调查组身上，写出来的东西没有人看。你要结婚，我怎么会是最后一个知道？把李安安的新闻写一套出来看一看。你去把那个李安安他以前的报道，你是为了查女明星的内裤是什么颜色才当记者的吗？我们火线新闻又更上一层楼了，大家加油哦！媒体使用这种暴力真的是可以的吗？你难道不用跟社会大众道歉吗？SL Java Loop Let's go 离开世界之前一切都是过程活着不难最难的是做人在移开的眼神里代表着默认这一切过程我们曾经爱或恨离开世界之前一切都是过程活着不难最难的是做人在移开的眼神里代表着默认这一切过程我们曾经爱或恨那些以为是结果其实是每一站每过一站不断开始着每一段每一晚每个抉择没选的每一半都在疑问你有没有遗憾你没有看过的陌生的脸更热或更冷的水更软或更狠的嘴更深刻的怎么体会谁的眼神最深邃怎么体会哪种笑容最珍贵最忘不了什么事是你最放不掉忘不了的黑暗忘不了的光忘不了的安心忘不了的慌正经历的人们啊那都是过程那都是过程